以色列开始对伊朗动手了，顺便还把叙利亚和伊拉克给炸了。看来他真想把老美给拉下场。前几天不是说好的这件事就过去了吗？咋又打起来了？看样子以色列说，伊朗的导弹和无人机对他们没啥伤害不可信，要是真没有伤害到他们，也不可能对伊朗再次动手。还说拦截了99%，看样子也不想承认，怕打脸。鹰将，你家孩子现在可不听你话了，你的威严去哪里了？我觉得以色列听完鹰将的话，回家越想越难受，然后就向伊朗再次出手。那还不是怪伊朗去攻击人家本土，所以以色列报复回来也是合情合理。我们必须制裁谴责伊朗这种行为。你这话可不能这么说，是你以色列先攻打人家使馆，人家才回击的。你这话挺有道理，他们那群人都没有一个字去谴责以色列炸毁伊朗使馆，整个事件都是这个导火索。不管几周前发生过什么，你伊朗向人家以色列发射多架无人机和导弹，都是没有道理的。你脸咋不红呢？这算是抛开事实不谈，你伊朗就是有错对吗？鹰将他还要过脸吗？可能脸的厚度比你家长城还厚。他更恶心的是不让人家巴勒斯坦入联，对人家进行一票否决权。他就是想保住自己在中东的地位，让那些人都成为他的韭菜。现在这事闹成这样，就算我亲自下场也没用了，我不管了。